要是放在以前呢，其实我应该会选那条平坦的路。我特别喜欢每天过得啊，自由自在，无忧无虑，又舒服又开心，没什么压力。我想很多的事情。我知道。但是最近这段时间，我对我的人生有了新的感悟。我觉得人生就应该活得丰富一点啊。 要多经历一些坎坷，要多碰上一些不同的事情，让不同的颜色进来把你的人生填满，用不同的味道去丰富你的人生，这样这辈子活得才比较有价值、有意义。可是这样的话，注定会很累啊。你干什么不累？但是你每天在这条很坎坷、很崎岖的道路上，你会见到不同的人，遇到不同的事儿啊，你要上很多不同的当，挨不同的揍，但是这些。 都会变成你的鳞片，变成你的盔甲。它会丰富你的人生，让你的人生在以后长很多块肌肉。这些经历会让你的人生变得特别的有趣。有趣的人就特别招人喜欢。你想不想招人喜欢？不想，因为我累的时候我就想傻吃乐喝糊涂睡，什么事都不干，什么事都不想，多舒服呀。不过。 我觉得，如果让我真的过成那样的生活，我想一想，那时候没准我又羡慕那些比较忙碌、很奔波、有很多事情做的人。人总是这么纠结，是吧？对吧？人都是这样。上学的时候想放假，啊，放假的时候想上学，对吧？每天工作想休息，一休息了就着急上班。所有人都这样。<笑>明白。 你的意思就是要过得丰富多彩一点，有意义一点，对吗？折磨自己。嗯，我觉得有你在，已经够折磨我的了，也够丰富多彩了。睡觉吧。啊。睡觉。不聊了。不聊。给我欲望都勾引起来了。哎呀，希望我今天苦口婆心的一番话，能对你人生的道路带来一丝丝的帮助啊。 走了，晚安吧。哎，谢谢。睡个好觉啊。 去把门开开。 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一看这架势，有一种兴师问罪的感觉。是我哪儿做的不好，让您不高兴了吧？少逞没用的。咱俩合作这么多年，吵过，急过，但好在咱俩的性格都是直来直去的。 把话说开了，不留间隙，也就 OK 了。所以，咱俩的交情才走到了今天，你说对不对？没错啊，盛爷。这您上来就说这种话，你弄得我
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谁惹您生气了？还怎么着啊？哼，这事说起来还真是有点挂不住脸。本来孩子们的事儿，就该孩子们他们自己来处理，对吧？但谁让我那是个女孩子呢？所以，我也就撒点娇，占点小便宜。哎呀，老哥哥，这么多年你一直在帮我，占我什么便宜呀？是不是我们家侯爵惹你们家陈晨生气了？是不是老哥哥？本来咱们俩合计着啊，如果他们俩能好上，那么咱们俩今后在生意伙伴上再向前推一步啊，咱们变成亲戚，我说的对不对？这说的太对了，这本身就是一件好事儿啊。是啊，是是是，要是他俩没缘分，那就好说好散，是不是？咱俩继续做咱俩的生意，这毕竟是咱们两个老头子一厢情愿的事儿，是不是？没错没错没错。不喜欢我们家晨晨没关系，我老年得子，孩子从小娇生惯养，养了一身的毛病。哼，但就这样，啊，那些功成名就的帅小伙后边都排着队在追他，你信不信？这个我相信。沈爷，我说老实话，我们家侯爵找你们家晨晨，作为我来说，我都觉得有点高攀。这是我的心里话，但是我没整明白，我也没听我们家侯爵说过，他怎么就招着你们家晨晨了？怎么就？我说出来，你也挂不住的。您说呀，你们家那儿子可真好啊，不但不保护我们家晨晨，反而还给那个女保镖撑腰，还当着众人的面把我们晨晨给骂了一通，这我就接受不了了呀！这个混账东西，气死我了！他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儿来？别说您生气，我听了我都生气，真的。盛言，盛言，这事儿您先消消气儿啊，我代表我们家侯爵向您和你们家晨晨道歉，真诚的道歉，是我们家侯爵的问题。这臭小子，我回头我一定收拾他。嗯，对于你的歉意，我只能勉强接受，但是我女儿这关，我过不了。您这话说的是对的，我知道。晨晨是您手上的掌上明珠，您说您，我听了，我都会受不了。谁要惹晨晨生气，那就是跟您作对。这样，盛爷，您现在先消消气，回头去我会所，我来安排您跟晨晨都过来。我让那个臭小子过来，当着您和晨晨的面，给晨晨道歉。到时候。要杀要剐，任由你们砸锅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那个女保镖呢？这事儿还不简单，小事一桩，让她走不就得了吗？好不好？老哥哥，哎，沏茶吧。好，沏茶，沏茶。哎。你们公司的装修风格呀，真是不合理啊！喂，你好。哦，好的，我知道了。侯总找我，我过去一下。肯定是晨晨那破事儿。不知道。我陪你去。不用，他让我自己去，没让你去。没事，今天我给你当一回保镖，走。
哎，小侯总，侯总他，你就在门口等我吧。侯总，您找我。嗯，坐吧。十一啊，算起来你到公司来了，也快有两个月了吧？虽然说中间起起伏伏，经历过好几次波折，但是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你都能一直尽职尽责地做好你自己的本职工作，这让作为甲方的我很满意。谢谢胡总。我呢，当时为侯爵挑选这个女保镖呢，我是看中女保镖身上的稳重心细，不光是要保护她的人身安全，同时呢，还要约束她的行为，少让她惹是生非。不过现在看来呢，我的这个想法太简单了。你说两个单身男女全天候24小时都在一起，难免呢会产生一些化学反应。其实这个我也能理解，你说就算是养个宠物，时间长了也会有感情，更何况两个大活人呢。这方面我们公司有明确的规定，不能跟雇主谈恋爱，我会严格遵守的，您放心。谈不谈恋爱我不管，恋爱可以自由，但是婚姻侯爵绝对不能自主，这是侯爵的宿命。侯爵的婚姻不仅仅是他一个人的事情，同时也是公司的头等大事。十一啊，我就跟你实话实说了吧，现在市场的整个环境不比以前了，公司做得越大，树敌就会越多，只有强强联手结盟，才能够共同的抵御市场的风险，而联姻是结盟最好的方式，这点我希望你能够理解啊。侯爵呢，虽然说现在不明白我的想法，但是人总会长大的吧。小侯总，你这样听得到吗？终有一天，他会理解我这么做，我是为他好的。还有啊，师爷，方露建议你，我不会放在心上。但是晨晨建议你，我就必须得认真对待了，因为你要清楚一点，晨晨是我为侯爵挑选的未来的结婚对象。那侯总希望我怎么做？我希望你走。侯总，这跟十一有什么关系？让他走干嘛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你先出去。没看见我正在跟十一说话吗？这是我保镖，说他的事我听听，怎么了？十一，你先出去吧，我跟侯爵说几句。好的。你说吧。为什么要十一走啊？我是为你扫清障碍啊。我有什么障碍？扫清你跟晨晨之间的障碍啊，这点你看不出来吗？只要有五十一在，所有的女孩子都会产生误会，这是我当时找十一来做你的贴身女保镖的时候我没有想到的。我跟晨晨之间的障碍跟十一没关系，我俩的障碍是晨晨自己，好吗？换句话说，就是他太作，太作，十个我也招架不住。这你怎么清扫？这个不靠我清扫，这个靠时间。你们只要今后结了婚，再过几年生几个孩子，人岁数也大了，人也变得成熟了，一切不就好了吗？对不对？门当户对是最重要的，明白吗？重要，但是这跟十一有什么关系？为什么让他走呢？这不是我的要求，这是晨晨的要求。晨晨提要求，他有什么资格提要求？他凭什么提要求？昨天要不是因为他，事情会闹成这样吗？他自己不尊重人家工作，啊，自己给自己没台阶下，丢脸，怪谁啊？
可能有人喜欢陈晨这一款，但那肯定不是我，我俩的话是没有可能。侯爵啊，明天我会在会所招待盛爷跟晨晨。如果说你拿定主意不想解聘十一，但同时又不想跟晨晨好，你就自己去想办法，想想有什么招可以缓和你跟晨晨之间的关系，你明白吗？这不仅仅是晨晨的意思。盛爷公司对我们来说有多重要，我都不用告诉你，你就应该很清楚了。闹成这样，没有必要。啊，行啊，那你就设个宴，正好让你看看晨晨是什么个德行。我马上收拾东西走人，不给你添麻烦。想得美，给我找完麻烦就想走啊？没门告诉你，老实待着怎么弄？先出去一下。哦。小敏，什么事儿啊？那么着急啊？非得现在说？你又干什么了啊？我什么都没干。有人转走了我们账户上的2000万。你被黑了你！哎呀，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这什么情况啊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啊！我跟你说啊，哎呀，我怕钱放着不安全，就转到国外一个朋友那里，让他帮我们买套房嘛。你不是一直想离开吗？我得安排好啊。你呀，就把心放肚子里。我们当初不是说好了，只是吓一吓侯志荣吗？等侯爵走了，就把钱还回去。对啊，你拿钱买了房子，我们拿什么去还给侯志荣？马勇，你赶紧把钱转回来吧，咱们把钱快点还给公司啊！哎呀，行了行了，你就放心吧，这事儿你不要再管了。马勇，黑小区的物业公司和这种网站，我是为了帮你出口气。侯爵的小区和这种建设都没有造成实际的损失，但是你这简直太严重了，万一被警察发现了怎么办？啊？那大不了我就去坐牢。小敏，你是知道的，我大学毕业就进这家公司了。我给他侯志荣打杂跑腿当助理，我挨了多少年我才挨到这个位置啊？我给他回避了多少风险，创造了多少价值？为了表忠心，我跟傻子似的，我主动不要高薪，他有多给我一毛钱吗？没有，他只知道榨取我。我现在拿他2000万算什么？这是他侯志荣欠我的。我知道，你的意思是侯志荣，他一直利用你，他说话不算话。但是这样，你既然不信他，
咱们可以走啊。为什么我要走啊？他许诺我做公司接班人的，你知道的。他跟全公司的人说，我比他的亲儿子还要亲，公司需要我。我傻，我信，我全信他的话，所以我把公司的利益、他的利益永远的放在第一位。那天，我在病房门口亲耳听到他对侯爵说：“马勇工作勤勤恳恳、兢兢业业，但他是外人，外人就有外心。”外人就有外心，所以不得不防。我努力了13年，却换来了他那么一句真心话。他所谓的感情，都是利用。总会后悔的，你在犯罪，我们逃不掉。我只希望你每天开开心心的，平平安安的。我不想你坐牢。姐，哎，你周末去哪儿了？我看你发那照片，好美哦。度假酒店，准女婿开的。女婿真能干，酒店那么漂亮，还靠着海边。还可以吧，刚开始营业。哎，你们要想去的话，我这有 VIP 卡，可以打折的哦。哇，你这个女婿啊，真是又能干又体贴，真是难得。羡慕吧？羡慕死。快看资料吧。你说这包他能喜欢吧？应该可以吧，这么贵。哎，这不那谁吗？那老熟人。蓝琪。谁？小豪总，蓝总，这是陪女朋友逛街呢，啊，人呢？蓝琪，你看我这身衣服。蓝琪，妈，这衣服真好看。爸，哎，十一，不是你们这是什么情况？啊，那个阿姨不是周六过生日吗？我说我买件新衣服，大家高兴高兴。啊，过生日啊？不早跟我说，阿姨看好哪件了，我赶来给你买了。身上这件不错是吧？旁边还有什么店？咱们看看。走，阿姨。哎，不用不用，真的不用。其实我都说不过了，但是蓝七说他有消费卡，不用就过期了。对，不用就太可惜了。有什么消费卡呀？别给我省钱，走。哎，不用不用，真的不用了。你们这是要……哦，他来给……我刚带十一去逛街去了。不是，刚买个包吗？啊，那个我有点急事，我先走了，阿姨。叔叔，好啊，走走走啊！哎，那我走了。十一啊，谢谢你啊。没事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，我跟人说的好好，你老解释什么呀？老拆我台干嘛呀？我拆你什么台了？你连话都不让我说，我还没收你呢。你刚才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啊，你不准跟他们解释啊！凭什么？什么凭什么？他什么人呢？这啊，趁我不注意跟你爸爸妈搞好关系，最讨厌这种人。套路这么深，你要远离这种人，我告诉你。人家跟我爸妈10多年前就很熟了，好吗？熟怎么了？熟就能这样吗？啊，正面不给抓，背后挖墙脚。你说他什么行为？什么行为这是？说话呀！你看我干嘛？他什么行为？
那叔叔阿姨，你们真要是觉得我会介意侯总送十一礼物呢，你就真的想多了。那包真的挺贵的，凭我对十一的了解，他是绝对不会收的。那是肯定的。再说了，我是我，他是他们。我认识十一的时候，他还上小学呢，对吧？对。他从小那么多人追，我早就习惯了。对对对，但我们家十一是很专一的。 叔叔阿姨啊，我呢把妈走个早，所以其实我一直心里面是把您二老当爸妈对待。十一忙，我替他孝敬你们。兰琪，你能这么说，阿姨这心里，唉，是个好孩子。行了，咱们吃饭去。 听蓝琪说，那包挺贵的，十一要是不要多可惜啊！给我呀，再二手网上可以卖不少钱呢。俗气！你看看，跟你开玩笑你还当真了，一把年纪了还是没有幽默感。懒得理你。哎呀，就是不知道十一跟他处到什么程度了。你发个微信问一问呀。问也没用，他肯定说是工作关系，但是我看，小猴那个眼神儿。 骗不了我。哎，你说要是十一真爱上了小猴，那怎么办？蓝琪这边，好事儿啊！两个人一起追呗，有个竞争对手，他们两个都会更在乎十一，而且十一也能更明白自己的价值。对对对对对，在引进竞争机制方面，你可是行家里手。当年我也是枪林弹雨，一路厮杀，血溅当场啊！ 我怎么会嫁给你呢？你跟我到这儿干嘛来了？你不要送我吗？谁要送你了？你家那么近，自己走回去。我还有约会呢。这不就有竞争机制？ 哎，你把你那个爸妈电话给我一下。干嘛？你每天跟我在一起，对吧？你为了我出生入死啊，是不是？你一旦有点什么事儿，那我作为这个老板，我得第一时间通知你父母。不用，万一我有点什么事儿呢？你可以通知我们公司，公司会通知我父母。你公司通知那是公司通知，对吧？我通知那。 感觉完全不一样，我得直接通知你父母，这显得有诚意，啊，做人。行行行行行了，别想那些没用的，你赶紧想想一会儿去了餐厅怎么跟那个晨晨道歉吧。我道什么歉？我不道歉，我现在要电话，我跟你父母先把关系搞好，哎，这么一来呢，这事情慢慢就正常的发展。没电话。 小琪子，还没联系你呢。没有啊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不正常啊，这人这么沉得住气吗？啊，城府挺深的。那是，是个人就比你有城府。行了，我在这儿等你，进去吧。啊，记着啊，耐心点，顾全大局。 希望这个陈大小姐今天能好好发挥，让我爸长长见识。嗯，见见在这个班和嘴里。走了，祝你好运。
石局长。哦，你说你这孩子怎么现在才到啊？你看都几点了？我跟你说的是几点？啊？还不赶紧给晨晨道个歉？光道歉都没诚意啊！是我买包去了吗？哎，沈大小姐，这个面子收下啊！有眼力劲儿啊！收下，看看好不好看？不好看，我让我儿子再重新给你买一个。马上去买。还行吧。哎，好了，来，儿子，拿起你的酒杯，来，生爷。哦。我呢代表我儿子啊，给晨晨和盛爷赔个不是，道个歉。严重了，严重了！我儿子太不懂事了啊！多多包，多多包啊！我有什么罪啊？你惹人家女孩子不开心、不高兴了，这个对男人来说就是一种罪过，明白吗？那我这是罪该万死，罪该万死啊！那呢，赔个罪。我也赔个罪。哎，这下就对了嘛！哎，志荣啊，哎，非常感谢你啊！啊，就是为了他们这些小辈的这点小事儿啊，还得劳您亲自出家。哎呀，少爷，您这话就说的外场了。年轻人年轻气盛，脾气大，这都可以理解，闹闹别扭，关系反倒会更好。你忘了咱们在年轻的时候，拌没拌过嘴，吵没吵过架？对对对对对，晨晨，那时候我跟你志荣叔叔在一块合作的时候，那时候是谁也不相信谁呀，啊，家可真是没少吵啊。对呀，我跟你说呀，那会儿你爷爷退位，我进公司，我年轻啊，我什么都不懂。是盛爷在我人生最重要的阶段帮了我很多的忙。我们俩经常为一些生意上的事儿，俩人坐下来拍桌子摔酒杯，什么事没干过，对不对？盛爷现在怎么样了？还不是好好的。我觉得人既然有缘相识，大家就要重视这个缘分啊！我跟盛爷都看好你们俩。好好。侯爵，你那个女跟班辞了吗？没有。哎，丫头，这事行了啊，过去了，何必跟一个小丫头去较劲呢？是爸，我不是跟她较劲，她就是个跟班，我犯不上。我去让她滚蛋。那就，晨晨，替你侯叔叔说句话，那女孩真不能滚蛋。那女孩是我专门从安保公司请来保护我儿子的，她原来是运动员出身，拿过冠军，拿过奖牌。他的业务能力那绝对是杠杠的，有他在我儿子身边，盛爷你也知道，我就这一根独苗，我这心里会踏实不少。是啊，怪不得他那么垃圾，越是这样他越得走。啊，你先，可是人家没做错什么，干嘛要走啊？他怎么没做错啊？他欺负我，讨厌他这个吗？啊，晨晨，够，这样，侯叔叔让你今天心情愉快啊，你这样把那谁给我叫进来，给晨晨道个歉。您说呢，盛爷？这是个好主意啊！啊，这要把人叫来，双方一见面把事一说开了，这什么事也都解决了，是不是？好，晨晨，那我去不了，去不去？你们开心就好啊，你们开心就成。你怎么出来了？那个，得让你进去给晨晨道个歉。就我给我爸个面子，晨晨怎么说都不行啊！咱们就道个歉，多的什么也不说。啊？那我说什么？
你就说我给你道歉，就得了呗，好吧？走吧。他还没联系你吗？谁啊？小琪子。没。是不是根本就没信呢？我是不是遇到对手了？你到底进不进去啊？走吧，走吧。感谢，来。啊，哎，芷芷，对，侯爵，十一，这里，这个就是十一啊。晨晨，十一也来了，我们好好聊啊。各位好，陈小姐好。这位女侠，咱们又见面了。陈小姐你好，之前如果我有什么做的不对的，惹您生气了，多见谅。我在这儿向你道歉。道歉了，道歉了。这一刻我等的头发都快白了。来说说，你做错什么了？丫头，醒了啊？不行。你说我做的哪儿不对，那就是哪里不对吧？我就想问你，那天你是不是故意让我出丑的？我没有。你有？你这是给我道歉的态度吗？晨晨，人家已经说道歉的话了，干嘛还揪着细枝末节不放？坐下。算了，看到侯爵送我礼物的份上，我不问这个。这样，你把这杯干了，咱俩就是好朋友。陈小姐，谢谢你的好意，但是酒我不能喝，这是我们的纪律。我就是你的纪律。让你喝你就喝，他真不能喝。他们这个行业有规定，这上岗的时候就是不能喝酒。那你要就看着生气，这样吧，反正你们这朋友做不成了，我替你把这酒喝了吧。不是，你干嘛？他是你什么人？你凭什么替他喝酒啊？这道歉还哪有诚意了呀？酒都喝了啊，咱别没完没了的了。可以啊，我不没完没了。哎哎，这样，你把这杯干了，这杯干了我就算。我真的不能喝。晨晨，这是人家这个职业的规矩。有这个规定，对吧？咱们最起码得尊重人家职业吧。不是，那什么意思啊？到底是他的职业重要，还是我重要？你以为你谁啊？我告诉你，我分分钟就能让你把工作丢了，你信吗？你不就是一个跟班的吗？你不就是一个人肉盾牌吗？你不就是一个看门狗吗？不许侮辱我的职业！我就侮辱你职业了！晨晨，干嘛呢？行了行了，为你说的话道歉。我不道歉。道歉我就不。出。十一，行了。把你也看见了啊，情况就这样，我们也来道歉了啊。那后面我们就不管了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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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侯爵，你给我回来。侯爵，我叫你给我回来！去死吧！晨晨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这次是我的原因，我就不应该带你来跟他道什么歉。你要生气，你得抽我两拳，别生气。我抽你什么呀？我想抽他。现在就回去抽他，走。行了你。怎么办现在？
弄成这样。现在该想怎么办的应该是他。哎，我爸已经看清他的丑恶嘴脸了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没有机会再出现在生活中了。胡军，你看看，你等着啊，等我好消息。爸，你都看到了吧？太不像话了，您的面子都不给啊！他今天做的确实挺过分。他太过分了，就没有他这样了，是不是？但是现在陈晨在里头不依不饶的，他爸也觉得面子挂不住，他非要我们把五十姨解雇了，你说我们该怎么办？他有什么好不依不饶的？骂人的是他，泼酒的是他，他现在有什么好发言的？不找他慢慢不错了，他还不依不饶的。侯爵啊，你是真的不知道我为什么要结这门亲吗？我知道，您不是为了这个公司发展吗？知道就好。那接下来你应该清楚怎么做。不是爸，我们公司发展没有他我们一样发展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让我跟他在一起，那不是要把我逼疯吗？就算你最后没有跟晨晨走到一起，我们没能多这个友军，也不能因为五十一而多一个敌军吧，对不对？五十一最近在几次事情上的表现是很不错，我从内心来讲我是不想解雇他的，但是不能因为他而伤了我们陈家的和气。这么做太不值了，你说呢？对您来说是不值，但是对我来说不是。我认识十一之后，我其实重新认识了一遍我自己。我现在对金钱、对幸福、对责任感有了一个新的认识，我有了一个概念。我以前我整个生活就是混沌的，我对世界根本就看不清楚。我现在刚刚才能一点一点看清这个世界。为什么要解雇十一啊？他说的话都是真理吗？啊？为什么他说什么话你就听，我说什么话你不听？那我说的话是不是全是废话？因为他没说，他只是在做，我只是在看。我们不能因为陈晨无理取闹，把十一解雇了，没道理啊！你要是这么说，我今天还非得让五十一走不可。我绝对不会让你跟他在一起的，是不可能的。我没有让谁给我建立世界观，这都是 你什么都别说了。你的一切是谁给你的？啊？要是没有我们的家族公司，你现在什么都不是。你没有资格来反对我，你也没有资格来选择自己做主。马上让他走，马上。立刻！不可能。侯爵，我估计我还没把话跟你说得够清楚。你现在拥有的这所有的一切，全是我给你的，包括五十一在内。跟安保公司签合同的是我，付他薪水的是我。我现在随时可以解除跟他的合同，根本没必要征求你的意见，你的意见对于我来说，什么都不是。你是不是觉得很受伤啊？啊？我这么做不是为了想伤害你，我是要让你明白一点，什么叫现实。你的未来我都已经替你安排好了，你只要照着我说的一步一步往下走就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不要。不要，你不要什么？你是连家族的继承权都不想要了，是还是不是？如果我要像一个牵线木偶一样任你摆布，我不要。如果让我跟你选中的女人结婚，我不要。如果一切都要按照你的想法来，我不要。
我感谢你的养育之恩，我以后一定报答你。我感谢你给我的一切，今天我如数奉还。给我腾个地儿，晚上去你那睡。什么是没那么废话啊？我要离开公司，离开侯志荣，赶紧。什么情况这么突然？不突然，早就该这样了。如果是因为我……别闹了啊！我跟侯志荣的事儿，跟谁都没关系。赶紧回去收拾东西去。我煲的有汤，喝点汤不？不在家吃饭了，以后都不在家吃饭了。哎，你怎么说话的？怎么了？又跟他爸吵架了？这次比吵架更严重。他说，他要离开他爸，出去闯一闯。天哪，那怎么可以？他没有这个能力的。知道吗？他从小他就没有受过苦，你说他就这样一个人到社会上去，他怎么受得了的？他受不了，自然就回来了。放心吧，就是闹闹小孩脾气，坚持不了多久的。是，哎呀，他呀就是打小就任性。放心，这两天我会尽全力照顾好他。别哭，别哭。那回头你帮我好好劝劝他啊！哎，好。杨姐，这个家里其实我最舍不得的就是你啊！你别难过，我自己之后好好混，我肯定早点回来接你啊。不是，每次跟你爸拌了嘴都没事儿，这回。怎么会就弄成这样了你？我爸他不讲道理，现在。其实也有我的责任。他为了维护我，跟侯总闹僵了。对不起啊，张姐。别难受。我不下。等什么呢？去收拾东西啊！再等一会儿，没准你就改变主意了。不可能改变的，赶紧收拾吧。行，那我收拾东西了。
你连这个也带走啊？你不打算回来了？这个放这边有踏实啊。给，我给你收拾的换洗衣服。嗯，好。哎，这些拿着。哎呀，这我不可能再拿黄志荣一分钱了。这不是黄志荣的，这我的，拿着。那更不能拿了，你赶紧留着自己买东西，别给我，别给我，我有的是钱。拿着，你不拿着我生气了啊。拿着，好了好了，不哭了，舍不得你。没事，你要回来了。哎呦，我出去好好赚钱去。不哭啊，乖啊。舍不得你，我走了，张姐啊。走了。走了，走了，张姐，先别担心啊。哎呀，这些歌没有一首能匹配我现在的心情。什么心情？开心呀，高兴啊，感觉自由，感觉很放松，我觉得很洒脱，很潇洒。你真那么高兴吗？特别开心。如果你后悔了，我现在掉头回去还来得及的。不可能，没有可能，往前开，不要停，不要犹豫，右转弯，一脚油门冲到底。行，那你就先高兴着，以后有你受的。什么情况啊？哎，几个人给你拿一下。熊孩子，叛逆期没过呢吗？离什么家出走啊？这是，服了。带这么点啊？阿姨也来了。哎，什么情况啊？你这招谁惹谁？怎么太草率了？我要跟侯志荣划清界限。早该这样了。房间好了吗？好了。都给你空出来了啊，但是你别嫌弃啊，跟你的豪宅可匹不了。定金都带来了，会嫌弃你？拿着，滚！拿着，滚！我撒了啊！你就是撒，塞钱，有钱烧的你，败家孩子，走了，走吧。